欢迎收看《寰宇全世界》，带您走进全世界。全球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何荣。两岸大事、国际焦点，深度剖析，打开视野。YouTube 收看的朋友，请您帮我们按赞、订阅、加分享，开启小铃铛。也欢迎您告诉我们在哪个城市收看。好，欢迎今天来宾。首先，钱立伟、雷倩，倩姐好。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钱立伟，文化大学副教授，国政大委员，委员好。大家平安。淡江大学两岸中心主任张武岳老师，大家好。还有前资深外交官、金文吉大使，大使好。何荣好，大家好。好，我们来关心的是，首先啊，昨天7月1号是香港回归25周年，香港回归25周年大会，还有香港特区第六届政府就职典礼，在香港的会展中心登场。中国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亲自出席，而这也是习近平在疫情发生2年多来第一次离开大陆本土到香港特区。那习近平呢，在致辞当中表示，目前香港正处于由乱到治，走向由治及兴的新阶段，也进一步强调未来5年是香港开创新局面、实现新飞跃的关键期。好，首先请教委员啊，就是香港从英国殖民地到成为英属地，总共156年这个时间，在1997年回归，今年25年了，历经之前疫情还有先前的反送中，今天的香港跟过去有人说已经大不相同。但是习近平说呢，未来的5年会是香港开创新局面的5年，所以您觉得香港对大陆对于香港的治理下一阶段的新的方向会是什么？我觉得19年之后到现在，主要是两制里面的那个政治的成分，那大概跟大陆趋同啊，可是在经济社会的那个两制的部分还是维持了啊。那当然就是习近平他也讲了几段话啊，第一个就是说一国两制会永远持续下去，是好制度。那第二个就是说，香港还是要维持它独特的优势啊。那还中国还是知道香港对它来讲有特殊的作用啊。那当然，香港最主要的作用，我觉得是两个方面啊。第一个就是它特殊的一个金融的功能啊，因为中国大陆还是有很多没有办法立即跟上跟国际接轨啊。那这个部分香港就扮演非常大的作用，包括资金的进入，也包括对外募资啊。都要透过香港啊。那第二个就是香港的经济自由啦，那带动它的创造力啦。那我觉得这个部分大概习近平也看到了，就香港就是这两个主要的作用，让它充满了活力嘛啊。而且这次习近平去香港之前，他特别对香港的外商做了一些调查，这个我知道上个礼拜在这里有讲过，就是说香港外商希望能够尽速能够调整那个入境检疫的程序嘛。那我觉得中国大陆也适时的做出修正嘛，对，变成14+7改成7+3。那我认为啦，就是因为习近平也一路在看各地的科技厂，对，特别去看了科技特区，那香港也看了科学园区啊，所以我觉得啦，就是他对于中国未来科技要走自主的路线啊，那在这里可能对科技创新，他有更高的期待，这样。就未来科技，还有包括原有的金融的这个部分的优势哈。那接着就来看这个大陆的商务部啊，他们有一个统计，在1997年，从这一年开始一直到2021哈，那么大陆跟香港的贸易额呢，是从507.7亿美元增加到3603.3亿美元，成长了超过6倍。到2021年底呢，中国累计吸收香港投资呢超过了1兆4000万美元，占中国吸收外资总量的57.6%。我香港《明报》的社论哈、那就只是说，过去25年香港经济总产值差不多翻了一番，可是贫富差距的悬殊在恶化当中，而且民生问题尖锐，所以他们就在社评当中提出说，港式的资本主义出了大问题啊。所以进一步请教倩姐。港式资本主义的问题这部分，大陆中央要如何解决？你觉得？我觉得我们先看它的名目跟实质啊。名目上呢，最近你会看到所有的西方人，他们很明确的在说呢，香港的现在的问题，第一个是所谓的民主自由消失，第二个说因为如此呢，它的制度结构不被信任，所以外资外企外逃。最近第三个大的指控就是说，因为配合清零，所以很多人觉得它的复兴会非常缓慢。大概是以这三个主要的论述来说香港今天的问题。那这是名目。那如果说你是真正用一个自己人的心来看的话，一定要去看下面的实质啊。所以我就自己把一些数字整理了一下给大家看哦。香港呢，它现在大家都知道它的人口。
人均还有它的 GDP per capita， 就是人均的这个 GDP 呢都是非常漂亮的，将近$50,000每人。可是大家很少看到另外一件事情，就是说它的贫穷线下的人口将近20%，两成哦，这是一个非常大的数字。跟它相对应的新加坡，它完全没有贫穷线下的人口，人均相当，然后 GDP 相当，人口一个是750万，一个是570万。我特别找两个量体比较接近的经济体来比较，你可以看出来说它有一个非常庞大的线下人口，这是就贫穷线下人口。那就请问喽，英国人这么了不起的说我们经营了香港，经营了那么久，他经营的是什么样的一个香港呢？我觉得他用香港的地理来看的话，香港人就很明白，他有一个 peak 山顶上的大富人，他有一个 mid level， 然后他有一个中环，然后他有山脚下的芸芸众生。他整个的经济结构呢，是使得这个山顶上的 peak 那些人是在一个几乎近乎以前殖民地的那种丰富跟充裕的生活里面。为什么这么说啊？你去看它的这个业态，按照就业人口的业态来说，香港没有什么制造业，6.5%，剩下呢营造业，就盖房子嘛，给大家住的。接下来它的是什么比较大的赚钱的，是金融、保险、中介，这些可能就是在 peak。以前我在线上的时候，我的朋友们他们是住在 the peak 啊，这些有钱的人占人口的比例的7.8%，很少很少。是，接下来呢就是做那个批发啦、零售啊、餐饮服务、旅馆服务这些富人的43.3%。然后最后，这是最大宗。然后最后一批人呢，就是社区服务、社会服务，要去照顾这些贫穷线下人的，差不多是19.9%。好，如果你理解这个结构的话，你会有一个新的角度来看香港。因为我们现在看说外资外逃、外企外逃，是那个山顶上的原来在这个近殖民结构里面最富裕的那些人，他们本来就有脚可以在任何的国家，他今天可以跳到新加坡，明天可以跳到 Mauritius， 后天可以跳到巴哈马。好，但是这些人呢所留下来的一个香港的大结构，是拿来跟新加坡再更明确的对比啊。那它这两个年份有一点不同，但是我想要找到它是类别一样的，所以说一个是大概差了一点点，一个是2020，一个是2017的。香港农业人口没有，工业人口刚刚讲的这个制造业的6.5%，剩下93.5%都是服务业。少数刚刚讲了7.8%是那种高阶的服务业，赚很多钱的。其他人就是芸芸众生的那些小朋友，是我们看香港电影里面那个在大排档讨生活的这种香港人。是。然后再来，如果你去看新加坡呢？新加坡我从1982年开始去研究它，我有3年的暑假是做国际学者去的，然后我在1997年开始在那里工作。新加坡它的策略从一个进出口的港口转到有石油化学，然后到财务金融服务，一直不断的往上走。在我去的1997年的时候，新加坡刚刚开始一个新的财务金融计划，就希望能够在香港那里成为东京、香港，然后再来新加坡另外一个重要的城市的时候，他的国家是告诉人民怎么样，就是我这些有钱的，刚刚讲这个7.8%，他们来了以后会创造高阶的工作。譬如说你的一个秘书原来也许是1000块新币、1500新币，可是你到 Goldman Sachs 去工作是3500新币，所以你会每个月你会创造高阶的工作，同时他大量的去处理制造业的外移，以及他要让一般的老百姓，譬如说你是 Hawker Center 在那个大排档卖东西的人，要做国家的补贴和国家的协助，让你也有生活可以。所以你看到这么努力的结果，新加坡的结构，它当然土地很小，所以没有什么农业，好是0.7%，但它工业维持在1/4，24-25%，然后它的服务业是73%。而且我相信，如果你进去看服务业的话，它的分配不会像香港那么的畸形。是，所以今天如果你要讲香港，你一定要回去说，好啊，你们英国人治理了这么久的了不起的香港，现在要怎么办？一定是要把它夯实起来，把它从一个殖民领主高高在上住在 peak 的那个结构，转成一个大家可以共同富裕的结构。所以我进一步问您，就是说社评我看到是说香港，他说香港需要抛开新自由主义经济的迷思，然后力保民生、住基层，然后特区施政呢，因为长期向既得利益者靠拢，所以必须改变。这一点北京中央我相信也知道，香港特区的新政府也知道，但是要怎么改
简单的我觉得他以前一个最重要的香港的发展的就是全部是在金融啊服务业这里是作为他最高阶的，是，所以说他所有的东西都是以他为核心来做，现在他需要重新去夯实，因为经济本来就有很多个不同的 sector 啊，有不同的部门，你不能让所有的人都只能去做服务这些高阶的人的工作，他需要在整个经济的整体规划上面做一些改变，而且我相信香港已经在改了。